这是发生在超市让人意外感人的一幕。今天一位女孩在经过超市出口的时候，警报器不知什么原因，竟然突然发出了警报。女孩现在也是非常的疑惑，为什么警报器突然会响呢？保安当听到报警器响的时候，也是第一时间出现在了现场。保安第一时间对女孩发出了警告，并要求女子快点把拿的东西给拿出来。放下保安此事把女孩当成了小偷。女孩此时还没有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，女孩微笑着表示道：“你们的机器坏了吧？”保安却不耐烦地表示道：“请你立即把东西拿出来，不然我要进行搜身了。”当女孩听到保安要搜身的时候，此时的她才真的开始怕了。保安说出搜身的那一刻，四处的人全都齐齐看向了他们。保安已经开始强行拉着女孩，准备对其搜身。女孩已经开始吓得连连后退，更是已经不知所措了。可是旁边的人却没有一人上前劝阻。保安强硬地要求女孩快点把东西拿出来，女孩却一直表示到她没有拿东西。两人就这样僵持了起来。看戏的人们开始慢慢散去，突然一位阿姨却出现了。阿姨径直走向了保安与女孩身边。阿姨到了女孩身边的第一句话就是让保安离女孩远点，可是对女孩的话却是：“你身上有什么带刺的东西吗，宝贝？”阿姨明显是在抚慰女孩，希望女孩不要害怕。可是保安却想强行上手，把女孩的衣服给脱下来搜身。阿姨此时却怒了，更是直接把保安的手给推到了一边。阿姨表示让女孩自己来，不让保安靠近女孩。阿姨试图保护女孩，不让女孩受到任何伤害，更是站在女孩跟保安中间隔离。保安不让保安靠近女孩，阿姨更是一直表示为什么不找个女的过来，因为此时在阿姨的心目当中，保安对女孩强行搜身是不被允许的。阿姨也是非常的疑惑，为什么机器会平白无故的就响了呢？阿姨一直在试图帮助女孩找出机器到底响的原因，感觉可能是女孩身上带了什么有磁的东西，所以才导致了报警器报警。可是当女孩掏出唯一口袋中的东西以后，再次回到报警器旁边的时候，报警器并没有响。可是就在女孩准备离开报警器的时候，居然再次发出了警报。阿姨此时感觉到了疑惑，到底是什么东西才让报警器发出的警报呢？难道真的是女孩带了什么东西出来吗？阿姨再次对女孩发出了提醒，可是女孩身上什么东西也没有了呀。就在阿姨疑惑的时候，保安开始不耐烦，更是再次提出了要搜身的想法。阿姨却依然提出了反对。保安看没办法了，只能说搜一下口袋总可以吧。女孩翻出了口袋，可是依然是空空如也，什么也没有发现。看到这里，阿姨开始产生了疑惑。阿姨同时也有了想要离去的想法，可是就在阿姨即将离去的时候，阿姨却还是停下了步伐。此时的女孩已经被保安逼到报警器旁边了。就在女孩苦苦哀求希望放她离去的时候，阿姨发现了不对，近的地方阿姨更是发出了愤怒的疑问，因为阿姨看到女孩走到报警器旁居然没有响。阿姨确定了自己的想法，报警器出现了故障，保安的无理要求。阿姨这次是真的愤怒，明明就是报警器的原因，你为什么要对人家女孩子搜身？难道不知道这种行为是不对的吗？阿姨拉着女孩再次走到别的报警器旁，报警器此时依然没有发出警报。阿姨此时真的是生气了，为什么警报器发生了问题，不检查自己的设备，而是要搜人家的身体？保安看到这次报警器居然没有响，也是发出了尴尬的笑容，这次也不再发出疑问。阿姨气不过，拉着女孩就离开了现场，更是愤怒地表示道：“真是冤枉好人！如果不是阿姨及时出现的话，保安可能就真的要对女孩搜身了。”女孩更是感觉到了委屈与无奈，可是却没有人愿意选择相信她。阿姨的出现就像保护神一样，时刻保护着女孩，更是处处维护女孩的自身清白。
为了可以让女孩心理上不要出现太大的压力，更是不断的抚慰女孩，希望女孩不要害怕。在这里我想说，阿姨的做法值得我们给她点一个大大的赞，并在评论区打出好人一生平安，人间有爱，让爱洒满人间。这样的正能量行为需要我们共同传播。对本频道感兴趣的朋友，欢迎点赞订阅，带您观看更多暖心故事。您的点赞订阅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与鼓励。我们下期再见。